小镇冬季运动会即将开始。绝对大拿！瞄准了，吃我！我跟你拼了！快，加油！太简单了，easy。我们要宣布第1名的组合是组合有猫腻。看看怎么在这个镇上生活下去。这可以啊！弹珠之王挑战赛，我都不敢看了。谁来帮我抓着鸡呀？抓鸡一流，太厉害了！我叫你温水人条片开不下去了呀！天王盖地虎，宝塔镇河妖，纸飞机比赛了，弟弟拼了！哎，往回走，还能雇佣。弟弟，为了你能上学，为了咱们家族的未来，去哪玩？我们我也不知道。